这套交易策略在风险回报比1:1的情况下，获得了2393小点，提供了约1.79%的收益率。接着，在风险回报比1:1.1的情况下，再次获得了3102小点，也提供了约2.27%的收益率。最后，这笔空单信号的出现，在风险回报比1:2.16的情况下，获得了7183小点，提供了约5.19%的收益率。这540天的交易日里，总收益率来到了177%。我的天呐，到底是什么样的策略如此猖狂？今天我就来一一展示这套高收益率的交易策略是如何实现。此策略在我的投资组合里扮演着很重要的角色，我称它为双线 RSI pullback。如果你对本次内容感兴趣，你只要温柔地点击订阅按钮并观看到最后，带你从0到1，1到 N 的无限成长。在频道的最后，我还会提供可以让这套交易策略收益率更高的优化技巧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欢迎来到指标与策略。俗话说，指标靠量化，策略要内化。本集我将展示一套有系统的交易策略，与大多数交易策略一样，适用于外汇、股市、期货、贵金属、加密货币或其他参与者众多的金融衍生商品。这套交易策略我会在 TradingView 上实现，并使用2个免费指标。接下来，我就从头到尾说明及演示一遍，如何在 TradingView 上添加并使用这套交易策略。当然，指标的链接会在下方的说明栏位中列出，省去大家搜寻指标的时间。这套交易策略是由2种不同指标组合而成，指标分别为 RSI 以及 CE。与往常一样，快速科普指标其中含义。首先是 RSI 指标，中文全名为相对强弱指标，英文为 Relative Strength Index， 简称 RSI。它是以动量为基础的震荡指标，用来测量价格动向的快慢与变化幅度，是许多交易者受欢迎的指标之一，可以很好的检测设置市场动态。我将依照原样使用默认设置。首先，可以看到图表上显示了3个位阶参数，分别为30、50、70。50为多空分水岭，70及30分别为超买区及超卖区，也可以视为高点背离及低点背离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加入 RSI 信号线后，当 RSI 信号线大于50以上，是为多头趋势；反之，当 RSI 信号线小于50以下，是为空头趋势。当信号线大于70以上，代表市场可能上涨过快，可寻找机会进行多单平仓，或是建立空单仓位。当信号线低于30以下，代表市场可能下跌过快，可寻找机会进行空单平仓，或是建立多单仓位。如果依照这个规则进入市场，在某些层面上有不错的效果，但依长期来看，没错，会让我们的荷包瞬间蒸发。所以，我将应用 RSI 指标来添加额外确认层，这也是本集要展现的主要入场信号。首先，让我们添加2个 RSI 指标，第一个参数14改为25。颜色设置为白色。指标的参数及样式，请依照我的方式来进行设置。第二个参数14改为100。颜色设置为橙色。指标的参数及样式，请依照我的方式来进行设置。接下来将2个 RSI 指标合并到同一个图表内。完成后，金叉及死叉作为入场的信号，可以看到，当 RSI 白色快线大于橙色慢线，期间也大于50位阶，我们建立多单仓位。当 RSI 白色快线小于橙色慢线，期间低于50位阶，则建立空单仓位。但可以看到，过多的讯号会导致我们无法正确判断，就像我目前在荧幕上向你展示的所有特征，最终都会成为亏损。现在，我将展示第3个指标，这也是最重要且能正确判断趋势方向性的指标，称为 CE 指标，中文全名为吊灯停损，英文为 Chandelier Exit， 简称 CE。CE 指标是一个基于波动率的系统，可以识别价格的变动，使用平均真实范围来定义波动性的值，并有效地给出买入或卖出的信号。指标的参数及样式，请依照我的方式来进行设置。可以看到完成后的 CE 指标，图表会出现 Buy Sell 的字样，这里请注意，当出现 Buy 信号时，期间至下一个 Sell 信号出现以前，
都属于多头趋势。反之，当出现sell信号时，表示至下一个 buy 信号出现以前，都属于空头趋势。这点很重要，我们一定要记得使用的方法。接下来，我将结合实例说明交易规则，并且让大家知道如何将这套交易策略运用在市场上。进入到交易规则，这是在加密货币以太币对美元4小时级别图表进行多单的规则。第一 ，C1 指标出现白信号，属于多头趋势。第二 ，RSI 白色快线大于橙色慢线，在这期间，白色快线要大于50位阶，橙色慢线则可不用。这里要注意，快线一定要大于50位阶，否则此笔交易规则将不算。这两个条件全部满足后，对应到的 K 棒就是我们要找的关键 K 棒，关键 K 棒的收盘价就是我们要找的进场点位。停损设置在关键 K 棒上一根的最低点。停利按风险回报比1:1的方式来进行设置。可以看到我们的停利目标最终在这里击中了这根 K 棒。在这段多头趋势的期间，如果 RSI 白色快线小于橙色慢线，之后白色快线又大于橙色慢线，在这期间，白色快线一样要大于50位阶，橙色慢线则可不用。此时，我将视为 pullback 进场信号，这也是我们要找的关键 K 棒，关键 K 棒的收盘价就是我们要找的进场点位。停损设置在关键 K 棒上一根的最低点。停利按风险回报比1:1方式来进行设置。可以看到我们的停利目标最终在这里击中了这根 K 棒。接下来进行空单的规则。第一 ，C1 指标出现sell信号，属于空头趋势。第二 ，RSI 白色快线小于橙色慢线，在这期间，白色快线要小于50位阶，橙色慢线则可不用。这两个条件全部满足后，对应到的 K 棒就是我们要找的关键 K 棒，关键 K 棒的收盘价就是我们要找的进场点位。停损设置在关键 K 棒上一根的最高点。停利按风险回报比1:1的方式来进行设置。可以看到我们的停利目标最终在这里击中了这根 K 棒。在这段空头趋势的期间，如果 RSI 白色快线大于橙色慢线，之后白色快线又小于橙色慢线，在这期间，白色快线一样要小于50位阶，橙色慢线则可不用。此时就可视为 pullback 进场信号，这也是我们要找的关键 K 棒，关键 K 棒的收盘价就是我们要找的进场点位。停损设置在关键 K 棒上一根的最高点。停利按风险回报比1:1方式来进行设置。可以看到我们的停利目标最终在这里击中了这根 K 棒。最后又到了干大事的时间，没错，我将进行100次的复盘回测，入金金额为1000美元。对于资金控管，每笔风险百分比的交易总额为2%，杠杆使用1:200。事不宜迟，让我们开始吧。这是英镑对日币4小时级别图表里，回测日期为2019年1月至2021年2月，在这540天的交易日里，总交易次数为126次，按风险回报比1:1方式设置，胜率为67%，盈利1769.89美元，连续盈利10次，连续盈亏5次，风险与报酬比19.51，总获得35125小点。总收益率为177%。净值曲线图可以看到，45度的往上扬，虽然在100次到115次的交易里出现了一波横盘乱流，胜负几乎一半一半，也因这波盈亏比不平衡，导致曲线图回调。但这套策略属于中长线交易级别，长期使用可以看到，很容易再次抓到一波趋势行情而继续上扬。在此同时，我想分享一个可以优化这套策略的技巧。借此为这套猖狂策略再添加一笔，进一步来提升它的胜率及期望值。这个优化的方式就是在超买区及超卖区使用 pullback 技巧。这里我们可以看到，当有了一波大段行情出现，如果仅使用这套交易策略，可能会错失了这一波大段行情，看得到吃不到，心里肯定不是滋味。这也是为什么在频道的一开始，风险回报比有 1.1、2.16 及 5.19 的比例出现。直接进入交易规则。这是在英镑对日币4小时级别图表里进行多单的规则。第一 ，C1 指标出现白信号，属于多头趋势。
第二 ，RSI 白色快线大于橙色慢线，在这期间白色快线要大于70位阶进入到超买区，橙色慢线则可不用。第三，白色快线往下回调，此时没有小于70位阶。第四，白色快线再次往上，并大于上一根白色快线，对应到的 K 棒就是我们要找的关键 K 棒，关键 K 棒的收盘价就是我们要找的进场点位。停损可以设置前一波平仓后的 K 棒入场点位。停利当出现了销信号，对应到的 K 棒就是我们要找的出场信号，当 K 棒收盘后进行平仓。可以看到这笔收益获得了 2.27%。空单的规则正好相反，直接说明 RSI 白色快线。第一，白色快线要小于30位阶进入到超卖区。第二，白色快线往上回调，此时没有大于30位阶。第三，白色快线再次往下，并小于上一根白色快线，当信号符合后，就是我们要找的入场点位。这笔收益获得了 2.75%。这里大家一定要注意到，有时肉眼真的很难判读指标的点位，切记一定要使用数据窗口来进行检视，有时候指标的数值就差那么一点，就可能严重影响到我们的进出场信号。运气好的话，让我们的荷包增胖一波，也可能是荷包瞬间失血。如果按超买超卖再次进行复盘回测，期间共出现了9次信号，8胜1败，盈利从1769.89美元增长到4460.64美元，总收益率高达 446% 的惊人数字。这套交易策略非常值得你去尝试并好好的优化它。相信我，交易的市场水非常深，唯有透过不断优化自己的策略，风险控制得宜，这样才能在市场上存活下去。如果你喜欢本集的影片，请不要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并且花你5秒的时间点赞及分享，我会非常的感谢。好啦，指标靠量化，策略要内化，今天的频道就分享到这。如果你对这套交易策略有其他更棒的想法，也欢迎底下留言。指标与策略祝各位顺心，我们下次见。